这个方子给您，这是孩子的药方。然后拿回家之后呢，自己给孩子煮药，煮完了之后就当水喝。这个小册子呢，也不是我写的，是我的老师祝大夫写的。我们这个小册子上写的很详细。孩子的中药要多熬的药汁就不苦了。大便干呢，兑点儿童蜂蜜；胃口不好，兑点红糖。渴了就喝。孩子一副中药要喝1天喝水的量。然后后面呢，这个有一个孩子的咳嗽的忌口，这个很重要。这上面有2个错误认识，您回家自己看。但是这后面有一个咳嗽10戒：煎炸烧烤、荤腥油腻、辣的凉的都不许吃。凉的包括水果、凉菜、饮料。中医理论认为，形寒饮冷则伤肺，就是说身体一旦受了寒邪，饮入寒凉之品，均可伤及人体的肺脏。而咳嗽就是因为肺部疾患引发的肺气不宣、肺气上逆所致的。所以说，在孩子咳嗽期间，如果过食寒凉的水果，就容易造成肺气闭塞，咳嗽症状加重。您提到了这个水果不能吃，我有一个疑问，我知道荤腥油腻的对孩子不好，这个水果我感觉啊，这营养成分特别高，就是家长都觉得应该在他生病的时候多给他吃点水果才好，是吧？好，那我回答这个问题啊。我们为什么要把这个水果列为这个忌口的这个对象？是因为这个生冷瓜果这个水果都算是凉的，那么孩子吃凉的东西，它就会伤孩子的脾胃。那么在咳嗽期间呢，吃凉的东西的话，它那么会加重孩子的咳嗽。当孩子生病的时候，他的脾胃功能是比较弱的，那么需要的是吃一些比较容易消化吸收的食物。那么水果吃了呢，会加重孩子的这个脾胃的这种寒凉的性质，所以说孩子咳嗽期间是要忌口的。同样的道理，为什么不让吃荤腥油腻的？这些肉食类的东西相对来说不容易消化，可是我们要是给他吃点面片汤啊、豆腐、白菜啊，容易消化，脾胃功能也得到了休息，然后这样的话，孩子咳嗽也会好得快一些。我们经常说鱼生火，肉生痰，白菜豆腐保平安。所以孩子在咳嗽期间，这些荤腥油腻的都不要给孩子吃。这孩子咳嗽期间反反复复的，就是一点水果都不能吃，是吗？如果实在想吃水果的话，也可以将这个水果和陈皮一起煮。这个陈皮在中药上是属于这个理气药，它是辛苦温，然后呢，它的这个功效呢是有燥湿、理气、化痰，所以说这个陈皮是温性的，跟这个凉的水果煮在一起。孩子在服中药期间呢是要忌口，但是很多家长就误认为说，是因为我给孩子吃着中药呢，所以要忌口。但实际上是这样，孩子在咳嗽的时候就要忌口。所以说，就即使孩子咳嗽了，没有来找我们看病，你首先要做到忌口，然后才是来看病。